近日，有网友整理出一组高圆圆扮演新娘的照片，无论是古装还是现代装扮，高圆圆都是一样动人。这张照片中，身穿白色婚纱的高圆圆非常高挑，简单的黑色披发，淡淡的妆容就美得无可救药。这张看得更清楚一点，纯白的婚纱把高圆圆衬托得仙气十足，简单的就坐在那里，十分优雅，轻轻地托着腮看向远方的神情十分专注，不知道在思考什么。在古装剧中穿起大红嫁衣，高圆圆也毫不逊色。只见高圆圆的眼中闪过不舍，把戏中人物的感情把握得很到位。这张流泪的高圆圆真的是太美了，红色纱衣把五官衬托得更加明艳，金色的发饰修饰了脸型。高圆圆闭上眼睛流泪的样子真让人心疼，身穿粉色长袍，头戴新娘发饰，这样的高圆圆更显俏皮可爱，微微一笑，朦朦胧胧中更加凸显出气质，一双大眼睛十分有神，让人很难忘记。短发的高圆圆穿起婚纱也别有一番风情，白色吊带婚纱很考验身材，不过女神显然是不怕的，脸上的笑容如此灿烂，看来高圆圆一定是十分开心。这一张近景也很美，挽起头发的高圆圆更加温婉，皱起的眉头让人心疼，即使不开心也还是很仙的。